一人归。等到时候破碎，山泉成灰，容颜都枯萎，留下爱在世间不分的轮。
一笔未如一幅画，家人请笑骂。沧桑尽落发，那随风披上马，谁能为我熬一缕情发？那人是你吗？现实就是离不住任何关系，就算你努力去维持，也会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渐行渐远。生活就是这样，所以珍惜每一分钟在一起的时间，不要小题去做。